宝贝夜深了，你饿了吗？要不要来块辣人腿肉充饥？要论喝酒吃肉这一块，应该没有比他更讲究的了。吃的肉是少年身上割下来的，酒是用数十只眼睛浸泡出来的。因为人肉多的根本吃不完，他将肉从骨头剔下来腌制成腊肉，骨头内脏则喂给看门的大狼狗。即便如此，家里腌制的人肉依旧挂满了整个屋子。为此，他决定创造商机，挑出精品大腿肉伪装成鸵鸟肉拿到市场售卖。夜深了，云南的宝子们不要提前剧透啊！时间2005年，地点云南省昆明市。05年的一天，昆明市进城镇喧喧嚷嚷，原来是村民李玉东的儿子李汉雄失踪了。当天，李玉东回忆自己带着儿子正从稻田回家，走到村门口的时候，突然想到衣服忘在田里，便让儿子去拿回来，自己在家等。可谁知这一等就是天黑，难道自己儿子在村里玩？但街坊邻居都说没见到，于是李玉东便报警。然而警方也找不到李汉雄踪迹，像是人间蒸发了一样。自那开始，进城镇便开始陆续爆出自家小孩失踪，失踪人数多达10余人。起初警方认为是拐卖小孩案，但随后又想到失踪人口绝大都是10几岁的少年，而且失踪地点都集中在一小片范围。由于未能找到线索，案件都被列为失踪人口做了登记，而失踪者的家人却一直在密切观察。直到2012的一天，初中生小张独自回家，在刚打村门口附近时，突然窜出一人将他勒住草丛，动静惊动了暗地观察的失踪者家人，他们立马跑出来将歹徒制服。让所有人都意外的是，这个歹徒他们都认识，竟然是同村的张永明。尽管警方赶到后，他称只是跟小孩开玩笑，但从警方的调查发现，只有张永明的作案动机最大。为什么这么说呢？张永明一家人都曾有过案底，其爷爷、生母、二哥都曾杀过人。张永明出生于1955年，家住昆明晋城镇南门村。作为家中最小的孩子，他并不像一般家庭那般受到最宠爱的待遇，相反，从小就受到母亲的殴打。也许是受其母亲影响，张永明从小性格便十分孤僻，整天一副不愿与人交谈的样子，这也导致他身边基本没有同龄朋友。唯一能带动他情绪、能引导他一起玩的，只有他小学同学陆世荣。1794年年底，两人约好了在外玩耍，因为玩到太晚，陆世荣父母知道儿子在张永明呢，便没留门，早早的睡了。张永明邀请他在他家睡一晚，陆世荣也没多想就答应了。很快，陆世荣进入了梦乡。突然，陆世荣感觉到一阵剧痛传来，痛苦的他睁开眼睛，第一眼就发现自己被捆住了，眼前正是好友张永明。只不过此时的他正拿着刀砍他，身上已经出现伤口了。惊吓的陆世荣当时害怕极了，大声呼救。很快，张永明父母看到后一把夺过刀，并立马拨打了120电话。随之而来的还有警方，他们问张永明为什么要这么做。张永明称自己在梦游，不知道昨晚怎么回事，因为当时法律不健全且并未造成人员死亡，所以张永明只是吃了半年的公粮。而陆世荣自那一次后看到张永明就躲得远远的。1974年，张永明缝纫机结束，张永明被调到窑厂上班。他认识了一起上班家住邻村的杨树荣，不知道是因为报复还是感觉杀人可以带来快感，在一次相邀杨树荣喝酒之后，人们就没见过杨树荣。警方询问他，他依旧坚持不承认。直到半月后，有人在一处洞穴找到了杨树荣。这一次，张永明没有再狡辩，而是大大方方承认自己杀人，还将他手脚弄断了。附近村民得知，忽然想到一件事：张永明案发当天推了一辆板车，很可能是他平时运尸体的工具。村里人都害怕极了，联合全村要求法院判他死刑，但因为张永明的认罪态度，法院最后判了死缓。最后又因为狱中表现良好，陆续获得了减刑。就这样，1997年6月释放书下来，免费吃了20多年的国家粮的他刑满释放。而此次回家正是整个村子噩梦的开始。20多年时间，村中早已物是人非，原本年轻的小伙子变成了大叔。回到家中，却发现家中父母早已离世，大哥也去当上门女婿了，大姐早已远嫁他方，因为他的杀人过往，他的亲戚更是不愿意与他有交往。家中只有他一人，独自一人在南门村祖屋生活，看着种田养活自己，还有些好心邻居偶尔会送饭菜给他，他也会时不时的为村里打工赚钱。20年的牢狱生活好像抚平了他那会年轻的棱角，
就这样，张永明的印象在村中让人慢慢接受了他。几年后，他运气好，又赶上了政府征收土稿开发，得到了一笔不小的补助。为此，他还搞起了冷库经营生意，顺便还养了几只大狼狗。闲暇之际，张永明还会去古滇文化公园下棋。村中人看到张永明的变化，早已放下了多年的偏见，一时间南门村一片祥和。唯一让村民觉得怪异的是，在张永明开了冷库后，张永明家的几条大狗每到深夜几乎都会狂吠，而且电视声音开得极大。村民起初也没去关注，也正是从那一刻起，南门镇开始偶尔传出谁家孩子失踪了。其实早在几年前就有失踪，但警方并没有找到线索。然而失踪案例越来越多，到了2012年，失踪人口竟然达到了17人之多。尽管很多人家属都报警，但都查不出东西，因为附近招黑工的工厂也多，警方也不愿意多事。2012年，一位毕业实习大学士的失踪，终于将这一事件捅到了省公安部。2012年4月25日，一位名叫韩耀的大学实习生被调派到南门镇勘察工程，然而在独自取文件的路上神秘失踪，其家人立即报警并赶往现场。然而了解到这片地区失踪10余人，且警察对于这片地区失踪案毫无作为后，他们再也坐不住了，因为他们儿子凶多吉少，而且失踪一带就靠近张永明的冷库厂。再加上听闻张永明的前科后，便找上失踪者家属联合报案，但毫无作为的警方并不予立案，只是让做失踪人口登记。韩耀父母火了，立马联系当地媒体求助。这件事惊动了省公安部以及省委员会，专案组立马前往调查此案。根据村民反映他家晚上的异常，专案组立马将其带回去喝茶，并派人去他家搜索。这一搜索顿时让专案组都后背发凉，一堆丢弃的内脏在大狗旁边，冷库厂里面的几个塑料大桶更是装满了鸡肉内脏，甚至还有四肢，桶中还撒满了食用盐以及料酒。警方另外还找到了6大麻袋，里面都是受害者衣服、手机等等证件。最让专案组头皮发麻的是，张永明卧室的餐桌上还发现了残存的人肉组织以及房梁挂满的人体腊肉。这是一个多么丧心病狂的人！最后在菜园下挖出大量遗骸。在逮捕张永明后，警方问他杀了多少人，张永明的回答让现场鸦雀无声。他面无表情地说自己也不知道，杀的太多了没算过，还表示那些实在放不下的肉，他便佯装称冻鸵鸟肉运到市场卖了。此话一出，南门村附近的菜市场买过冻肉的人一时间脸色大变。在张永明眼中，这些失踪的年轻人就仿佛像是猎物一般猎杀，心里已经极度扭曲。2012年7月，张永明被判死刑，杀人魔罪恶的一生终于结束了。然而一个问题出现了，为什么张永明只杀年轻的男人，